欢迎收看周末大曝光。你好，是阿主播李佩轩。星期六，同时也是中秋连假第二天的下午两点钟，欢迎您准时加入我们的周末大曝光。无论你是为了今天晚上的烤肉正在备料也好，或者是你正在吃烤肉，又或者是没关系，只是 chill 在家，都欢迎您打开我们周末大曝光，一起来收看。你可以怎么找到我们呢？你可以上 YT 搜寻大新闻大曝光，就可以找到我们的子评了。加入子评，您的留言会更加增加彼此的互动性。那另外，你的抖内我们一定可以看得到，所以欢迎您上 YT 搜寻大新闻大曝光，帮我们按下订阅键之后，看到今天搜图，请先帮我们点个赞，再打开聊天室加入讨论的行列。那当然，在今天节目开始之前，除了祝大家中秋节愉快以外，另外也要跟大家预告，我们的庙口开讲中秋可是不打烊的。我们今天9月30号是来到桃园的宋天宫，在桃园区桃荫路87巷52号，今天晚上的6点半到8点半之间就要登场。当然阵容也要来唱名一下哦。今天的来宾有包含了许国泰、毛嘉庆、吕玉玲、江河树、陈清茂。今天会不会爆出什么样更多的内幕、更多的弊案，还有踢爆政府的贪腐呢？欢迎大家在今天的晚上6点半到8点半，不管是你要到现场，直接到我们的到我们刚刚那个桃园的那个现场去看看本人也好，又或者是你要透过线上来参与哦，不管是宋天宫或是在网络上，反正准时6点半就会庙口开讲，正式讲给你听，欢迎大家踊跃的来参与。那也感谢我们几位观众朋友们的抖内，感谢香姑娘的2度抖内，非常感谢你，我们应该是我们的月香公主啊。也感谢王水英的抖内，他说柯文哲日前抱怨蓝营不比民调又要当政的，更在内部飙骂说去怎么样吧啊。那柯文哲9月28号就受访又重申，讲说权位分配就算和也没有达到政治效果，但是在另一场的军系活动却又声称蓝白最后一定会和，让深蓝的退休将军兴奋的起立鼓掌叫好。那 PTT 的乡民也留言称赞说柯是来为民服务，不是来争位子的。隔天一早，发言人却表示是用民调推在野最强组合这个输的退选，党总干事却说蓝白是和不是和。这个民众党对蓝白合的议题，党主席柯文哲、党发言人、党总干事说辞不一，是把资深的军方精英当猴戏耍吗？骗票来着。感谢我们观众朋友的抖内。知道中秋连假今天大家加入的比较慢，可是还是希望不管你线上有没有办法参与，帮我们多多回看也还是相当重要的。今天我们也为大家搜寻了很多不同的题，也有这种比较应景一点的题目，叫做中秋节现在居然被独派演你想要改叫台秋节，干嘛呢？到底玩什么意识形态？我们兵哥已经笑在发抖了。那怎么叫唱秋节啊？还好是讲唱秋，因为还有网络上有些别的说法。起对，起来吧。好了，那当然这个蓝白合的部分，刚刚我们的网友也点播了，当然今天也会来谈，尤其在于这个柯跟侯子的那个握手画面。一旁人都在拱说蓝白是不是真的要和了，可是在和上面有还有很多硬伤，还有很多阻碍，也许不好克服。更有社论在讲说是不是这个柯文哲的民调应该要承让一定的比例，当然也有人很悲观的觉得是为和先败。我们等一下有这么多优质的来宾，我们都让他们来谈谈他们的评估跟看法。当然还有一个是我们今天在线上也会特别请到视讯连线要跟我们还原真相的是我们的立委马文君，因为他被指控是不是在潜舰国造案有多次的泄密，甚至在这个机密会议里面一直抄写，还把抄写的纸带出去了，抄了些什么？难道他真的就是泄密的主人吗？我们等一下也会在第二小时的时候用视讯来请他跟大家说个明白。我们先欢迎我们第一小时非常优质的节目来宾，我们的播记杨明哥，大家午安。严正声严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刚刚我们已经被我逼问一波说，哦，收到网友的礼物有没有赶快来把玩一番这个华为手机的韩冰哥。主持人好，大家好，在这边感觉怎么样？有没有使用上心得已经出来了？有，我昨天晚上拍月亮，我在车子里头坐着，结果我拍月亮还拍得蛮清楚的。啊，给我们看一下，因为我常常觉得我手机拍月亮拍得很不好，哎，还要上网看攻略。我以前用苹果都拍不太好，结果。好，没关系，因为你知道，刚拿到新手机会有一些使用上，因为界面一定有落差啦。来了吗？哦，还蛮清楚的。哦，你是连上面表面都拍出来了。对，表面那个，而且稍微有点晃动，因为我车子那时候在开。你还在车上可以拍到这样画面？对，我在车上隔着挡风玻璃拍的，而且是夜拍。我觉得对啊，我觉得蛮清楚的。对哦，那
后续大家如果还想要看到韩冰哥在使用华为手机上面有什么特色啊，有什么亮点啊，都欢迎去订阅我们的韩冰哥，不管脸书或 YouTube， 他其实常常会用这样的方式跟大家分享，所以大家可以看一波。好，刚刚讲到月亮啊，我就要请问一下杨明哥了。我们的独派人士呢，昨天在这个群组里面，在原本应该是彼此这个祝福佳节安好、中秋快乐，结果他先写了秋节快乐，竟引发了一整波的讨论，就写台秋节月圆人团圆，祝大家合家团圆。健康快乐，原来现在的中秋节要去中到这种境界，中秋要变台秋了。那但是中秋节真的是这个典故吗？我们等一下会问韩冰哥，毕竟中文系哦。但是方恩格的说法是说，哇，台湾人居然有人坚持要过台秋节，是一种政治正确的毛病。难道过中秋节以后也会违反反渗透法吗？中秋节是中，又不是那个中。中秋节不需要解释，因为就是秋天的中间，所以叫中秋节啊。对啊，而且是农历八月的意思嘛，对不对？来啦，杨明哥，你怎么看这起事件？居然独派现在去中化到这么不舒服，连中秋都不想过了。你要知道，有时候我都觉得现在是今夕是何夕啊。那你知道我们常讲中秋节要送人家文旦，对不对？对对。然后呢，现在不是臭蛋、啊、不是送人家文旦，是拿到蛋要先闻一下的文旦 哦，是不是臭蛋？得分、哦、得分。那 Mid Autumn Festival 这是中秋节的英文好吗？很多人哦，外国大部分用 Moon Festival 就是月亮节嘛。可是呢 ，Mid Autumn。哦 ，festival， 这是中秋中间的秋天，秋天的中间，这个当然以现在我们台湾的季节哦，看起来还是夏天啊，就是虽然是过中秋，但气候还是很热。但是这是一个这个中秋节，它不是一个所谓的因为什么样的故事，它就是一个节分节气的一个算是一个节日哦。那当然，其实以前这种中秋节，我觉得过中秋节去想到说跟中国有关哦。那我只能说这些人脑袋有洞啦。为什么？哎，在很多有华人的社会，其实都有中秋节的习俗。是。然后呢，每个地方的中秋节的习俗还不一样。比如说在台湾，你听到中秋，居然现在是烤肉了烤肉哦。因为这个要感谢万家香酱油、哦，一家烤肉万家香，广告大成功。对，从此以后几十年，这个台湾还是什么金兰酱油还是什么，反正就是那个烤肉酱。好像是万家香。哎，反正就是烤肉酱哦。那最后就变成这个，从此以后，这个台湾的中秋节都要烤肉哦。可是，在香港哦，香港的这个中秋节，哎，他们好像是要这个提灯笼哎。对，香港我记得中秋节是要提灯笼，然后、啊、那是我们元宵节在做的事情。对对，如果网友有那个要更正的话，我印象中，哎，香港他们是要提灯笼的。然后，那这个不同的华人社会会有不同的这个对中秋的这个文化，但过去最主要是赏月啦，赏月吃月饼哦，然后过去还有什么八月十五杀鞑子，大家记不记得反元复哎，那个是明朝的时候，就是要这个杀鞑子哎这个故事哦。那如果今天哦，这些所谓的台派哦，就逢中必反哦，然后呢，要反到把所有有中这个字的这个字眼的全部都要改成这个台哦，那中元节也要改成台元节了。中元节的中也是因为它有上元、中元、下元，是一样是用这样的模式，所以呢，它叫中元，这也是一个月份当中的那个中间点，对，也是用这样的模式，它是有因为有上元、有中元、有下元，所以呢才会变成叫中元。哦，那一样哦，我们讲、哦、我的这个叫大拇指，这个叫食指，这个叫什么？台指，台指，台指，这个这样子，这个叫什么？台指啊，有台湾价值的手指叫台指啊，所以以后你比出这个，你就要说这叫台指，这不是，我不是比中指，我是比台指啊、哦。那这个都是非常荒谬的事情啊。那但是如果今天有台派居然能够接受用这样的逻辑，为了去中不择手段的话，我只能说，祝福他们全家中秋节愉快哦，这个开心，大家开心哦就好了。台秋节愉快？没有没有，我一定要讲中秋节，因为这个才是正确的论述。好，但我觉得其实有时候，比如说一些去中国化，在民进党或者说一些绿营的人里面呢，都会变得很奇怪。比如说2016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侨委会哦，他要在这个侨社哦办一些这个活动，办一些文教活动，其中包括了扯铃活动哦。结果呢，我们的民进党的这个那时候的立委叫刘世芳哦，他说扯铃是中国文化，你这样形同帮中国统战哦。那所以呢，就要提案要求删除这样的一个预算，所以不能扯铃啦。对，扯铃也不行，但是呢，可以鬼扯蛋哦，这个可以不能扯铃，可以扯蛋哦，这就是民进党的逻辑。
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家不要矫枉过正了，对，该这些比较正常化的这个逻辑把它讲清楚，在中间跟中国是两回事，你要搞去中你去搞，但是你不要搞到逻辑混乱，只会贻笑大方而已。我们来讲一讲，就是刚刚提到的这个严教授啊，方恩格都看笑话了，那我也想让大家看看罗志强大预言家2020年的7月5号他就曾经发过这么一篇文，里面讲的内容是因为当时尤习坤他说哇，他认为中医这个名字也不妥，应该改成台医，所以你才会知道原来这几年之间我们的民进党或者是民党执政的这种这个政府要闹多少笑话，什么都不行，听到中就不舒服，浑身不自在，说中医改成台医之后，当时罗志强就一样造句写了好多，那以后呢，你看改完了台医，陈志忠不能叫陈志忠，陈志台、陈时台、台秋杰，台秋杰不满意，那就去改成台央、台新、台政和台山大学，用这样的一个极度意识形态的，甚至有一点文字狱的方法。但我们在此也要先做一个声明，我们是不会改成台天的啦。但是严教授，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个就是政治正确是一个很可怕的东西啊，就是有的时候这个你走到一个极端的时候，会让这个一般的人讲话都要非常的谨慎啊。比如说我们过去就是说现在政治正确讲的很多不同的对族群的一种语言啊，在美国举个例来讲，美国过去可能对最早期对黑人叫 Negro， 后来这个名词觉得非常的不能讲了，就叫 Black， 可是 Black 后来也不能讲了，就叫 African American。 可是你看黑人他自己可以讲说我是 Black Lives Matter， 对不对？黑人的命也是命，但 他不用 African American， 他可以用，他自己可以用，但你不能用啊。那同样亚裔也是一样，比如说华裔的、韩裔的，他们都有一些比较负面的名词，现在都不能用。那我觉得这些都还算好，可是有一些东西当你已经用到，你看比如说假使今天美国、澳洲、加拿大或者纽西兰，他们都说我们说的是澳洲话，我们说的是加拿大话，我们说的是美国话，可是人家说问题还是叫做 English， 你这个东西英文就不会变嘛。那如果今天你真的要改成台秋节啊，刚才我阿明讲本来是 Mid Autumn Festival， 对，那你要改成 Terrace 嘛，我觉得也还好，赏月嘛，就在阳台上面、中秋节可能有这个，可是没人听得懂啦我觉得这个中字也没有这么，就是不是一个我们这样子讲非常少用的字，然后有唯一的意义就代表对岸啊。那我觉得这个中字在中间，那我们就以后中学生全部变成台学生了啊，这个就很奇怪，你不可能去掉东西，你为什么会有人有这种想法？我觉得这种想法啊，一个是幼稚，一个就是说已经被意识形态读到一个地步，就是完全都没有办法分辨了。我觉得你自己有信心啊，那个什么东西都可以做啊。我们圣经里头有讲，他凡事我都可以行，就是我只要认为这个不会影响到我。哎，那你今天在台湾，你是不是对岸的东西很多都不要吃了？我们前一阵子有那个什么柳州的什么螺蛳粉，螺蛳粉对不对？那水饺也是大陆来的，牛肉面这些我们以后都不要吃嘛。对不对？矫枉过正，哎，对，矫枉过正。所以我就觉得说，很多人嘛，我有参加过独派团体的一个活动，有一天就是吃饭了，结果是在一个稻香村。我说，哎呦，这好像政治不正确，你们怎么会到一个北京馆来吃？但是他们也照样吃嘛，所以就是无所谓嘛，没有这么严重。吃东西跟你的意识形态没有那么大的关系，所以不需要把中秋节改成台秋节了，我觉得非常无聊。而且你先把英文想好怎么跟外国人讲，你再来改吧。而且我们严教授今天说什么都是对的，因为他今天穿的颜色可是政治很正确的绿色，被原谅的颜色所以 OK 的。但我们感谢一下杨峰的抖内，他说台湾有好多乡镇市区的中都要改嘛，台北市跟基隆市的台政区、台山区、新北市台河区、桃园市台立区、台央山脉嘛。感谢我们观众朋友发挥我们的创意。那这个我们也让大家科普一下，就是中秋节的这个原来它其实是来自于周礼啦，那它要读为仲秋，指的是农历八月，其实跟
这个中就真的是跟中国的中一点关系都没有。那中秋节也是汉字文化圈的重要传统节日，起源于中国，所以这点也没有什么好争辩的啦。那他说要台湾独立跟过不过中秋根本是两码子事，难道美国人就不过耶诞节吗？耶稣是美国人吗？那有一些爱尔兰裔的美国人会过这圣派翠克节，难道他们都有爱尔兰国籍吗？所以政治极端最终难道都会塔卡派克？不是只有爱尔兰、什么人都过。对啊，到了这个三月十七号 Saint Patrick Day， 所以这也很多人根本也不是这个爱尔兰的后裔啊，照样参加他们的这个游行嘛。啊、人家也没这样讲，人家很宏观、啊。你放假，我什么节日？也是嘛，对不对？我完全赞成嘛，你要改台球放假就好了。但是最近呢，其实也是因为蛋的事情，我们看到国台办的这个发言人朱凤莲，他特别提到了民进党在蛋荒这件事情上面袒护包庇，而且他讲到蛋荒，明明鸡蛋他说是一个这么小的东西，是一个民生必需品，但我们政府居然可以把它处理成这样子，引发了台湾民众严重强烈不满，民进党贪腐又无能，他更细数了，其实台湾有八缺，而这个状况下，我们看到我们通常很爱跟这个国台办对着干的陆委会，我就要请问韩冰哥了，这一次的回应怎么可以这么苍白无力？这不是我认识的陆委会耶！我们再看一次哈、他骂民进党既贪腐啊，又无能啊，八缺啊，什么都不行，连一个小小的鸡蛋都搞不定。然后我们陆委会说，两岸关系应该多留一点余地啊，即便是中共你们要借选，也希望留一点口德啊，因为两岸日后还是要相见。想讲人家借选，又开始在那边打一下，又缩两下，这真的不是我认识的陆委会啊，那个。这我觉得这个回答真的超好笑。第一个，两岸日后还相见，你确定还会再见吗？你确定吗？你们陆委会已经七年多没有见到人家了，你确定至少在你任内还会见吗？你相信这件事吗？我跟你讲，搞不好会见，在哪里见？在战场相见，而且在我们这边啊。人家全部到台湾来跟你相见，你确定要这样吗？所以我真的觉得朱凤莲讲的，对，他用词蛮严厉的，可是问题是他讲的不是事实吗？你民党今天不是贪腐无能吗？你连个蛋都搞不好，你好意思讲吗？所以我觉得陆委会这样回答，表示他们也心也蛮虚的，而且还叫人家留口德。我就想请教一下，你们过去对老共什么时候留过口德？你们把老共骂成什么样子？那你们在骂人家的时候，怎么没想过去留点口德？那现在人家骂你，你被人家抓到辫子、抓到把柄了，你叫人家留点口德，我真的觉得很好笑。所以真的，你要嘛就是有本事拿出来说，你看我们台湾蛋明明就很好，然后大家都买得到，价钱又便宜。你如果能够这样讲，不是比较好吗？那如果你这个东西都举不出来，然后讲做错了就要认，挨打就要站好，就这么简单而已。因为你被人家正中要害，所以该被骂就要被骂。但是我必须说，这些人哦，就是真正的是无能力去做，然后每天就搞这个中秋改台秋这种无聊的事情。大家会觉得这种东西很无聊，是吧？其实我们的政府真的在做这件事。有一家公司叫做中国石油公司，其实已经悄悄改成台湾中油了。真的、啊？他这改名应该要牵涉很多吧？毕竟它是中油，所以他整个公司因为这样要花很多钱啊。因为第一个公司的 logo 啊、徽章啊什么这些全部都要改掉、啊。其实真的讲真的，这个要换是要非常多钱。我那时候记得华航光是要改它的涂装，或是要改名字，就要花百亿百亿的在用。是啊，因为它你连航权都要重新申请、啊。对，对啊，这个很麻烦的、啊。那因为中油是因为国营的公司，相对比较简单，只要国家允许它，它可以改。可是问题是它光是改 logo、改招牌、改硬件，然后它那个整个产权还要重新再设定。可我觉得韩冰，你忽略了一件事，就是说改了以后，中油的员工就是台湾中油是这个士气大振，结果赚了好多钱，就把这个都赚回来了。我跟你讲，花钱也就算，你们不觉得台湾如果还叫台湾石油也就算，我觉得你要改你就直接改成台湾石油嘛。台湾中油是什么鬼？台湾是中了油吗？还是中什么油？你那个中到底是什么意思？那个中不就是中国吗？所以如果变成这样的话，它其实全称叫台湾中国石油、欸。因为对岸叫中国台湾叫我们、啊，所以我们叫它台湾中国。所以这真的是很瞎的一件事情嘛？你改这干嘛？一点意义都没有。但是这个政府呢，什么别的事不干，就是专门这种无聊的事情，他特别爱干，就硬要去把它什么都中油改台油。刚刚老师讲的很好啊，老师住中正区啊，中这个字大家很敏感嘛。那以后并入大安区，他每坪多五万多哈，马上发了，我是完全赞成啊。那如果政府要改之前，先通知我一下，我想办法去借钱，先去大安，那个先去中正区买房子，这样子立刻现赚，这样不是很好吗？
所以我觉得政府要去干实事，不要老是在这些名称上打主意。我们的政府除了在名称上打主意还会搞什么？大家记不记得他以前在野的时候最喜欢讲什么？中华台北是侮辱我们，中华台北是我们变那个地位降低了，这是不对等，没有尊严，然后去骂马英九，然后结果呢？结果自己上来之后，觉得中华台北没有任何贬低的意思，很好，很棒啊，我都接受啊。那这不就是我民进党在干的事情吗？那这种事情还要搞多久呢？所以我真的拜托，其实我相信政府单位里头很多员工是很无奈，因为他们也不想搞这些事情，这些浪费时间的事情搞来干嘛？可是台湾就是有一群想独立没走，然后呢，想要创造自己的新的制度、新的国家，没能力，然后只好借着中华民国的外壳，然后每天在那边搞这些五四三，然后讲这就是一群没种孬种搞出来的东西。拜托，这种孬种如果消失的话，台湾一定会更好。我们学术界啊，有一个笑话，就是说，有一个学校正在改嘛，大家都希望说从中华中国改成台湾，所以我们新竹有一个中华大学说，我也要证明。把它改成台湾大学，他就马上这个名字就变了嘛。那另外过去我们知道清华跟交大曾经讨论过合并之后，你知道那个时候民进党政府要求他们合并，然后改名叫新竹大学，为什么？因为清华大学在大陆有，对，交通大学在大陆好几个，他们就希望切得干干净净，变成只有新竹。那后来他们这个双方都没有同意，那就没有成功。所以这个改证明哦，那有些人蛮想证明的啦，像刚刚我住的地区我也想证明啊，然后可是像中华大学真的蛮想证明啊，一证明变成台大了，对不对？很多学校很多东西都想证明一下变成台大了，那我觉得这个很好啊。可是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就是刚才韩冰讲的没有错，你做不到的事情好像自己偷打一下，偷一点什么东西自己很爽，这有什么意义呢？就在自嗨而已，哎，就自嗨嘛。超级没有意义的。感谢树贤的抖内，他说来宾们午安，意识形态早就存在了，就像台中的中港路在2012年改为台湾大道，花了这么多钱，然后呢？然后其实台中人还是讲中港路，还是塞车，大家还是在指路上讲。问题是还是塞车，对嘛？该解决不解决嘛？就他只是从一个塞车的中港路变成塞车的台湾大道而已，然后台中人还是叫他中港路啊，对不对？那当然讲到蛋的事情，要继续请问阳明哥，那我们观众朋友们会觉得说，怎么已经花了两个礼拜、三个礼拜还在讲蛋？那没有办法，因为蛋的事情还是有后续嘛。买到这个臭蛋的民众，警方在8个小时火速的找到了当事人，而且约谈到案。我们的后。也说了，侯友宜说政府包庇了坏蛋，但是钳制了人民的言论自由。但是在8小时内就可以找到，但在原本搜寻蛋的过程当中，早上有找这些有问题的都没有这么快的效率啊，阳明哥。其实哦，这个案子真的是等于是你要说是绿色恐怖，真的不为过了。对，我们来看，我给他看一个报道。这个我特别给大家看哦，这是当天哦，就是他深夜被逮的隔天哦，那时候警方发出的新闻，就是很多的媒体都这样报道哈、哦。他说哦，说什么？你看深夜11时逮捕哦，逮捕谢姓男子到案，全案讯后依妨碍名誉罪嫌移送法办。好，结果呢，那时候第一天出来，媒体所有的媒体都是这样写哦，结果这个如果问兵哥就知道，兵哥是社会非常资深的记者。逮捕是很大条、欸，是啊，逮捕哎、欸，逮捕跟约谈完全不是同一个层级、欸，那个就是那个不要动哦，好，把你上铐哦，带回警局，这个叫逮捕啊，是，嘿，有吗？没有嘛，结果后来中正二分局还发了一个声明说，没有，我们不是逮捕，我们是联络上他，请他到派出所。到分局来说明哦，所以呢还弄一段监视画面证明他是自己走进来，没有上铐，没有逮捕，这让人很好笑啊。可是为什么有媒体在第一时间全部都要用逮捕到案？为什么？就是要告诉我们的老百姓，你不要乱发文，你乱发文会被警察抓。对，好，我其实我在这几天哦，我一直在等几个人发文哦，什么大法官，什么尤伯祥啦，什么人权律师什么的啦，就顾立雄啦，哦，这些过去都是在站在哦还帮太阳花学运的这些学生打官司，有没有？这些所谓的人权律师，目前没有一个人帮谢姓民众，我们这位谢先生帮他讲话，这是最荒谬的事情。原来
站在民进党的对立面的人就没有人权，这是最可悲的事情。这个事件很明显的侵犯了人民的人权。请问这位谢先生，他就算贴了一个巴西的国旗，请巴西来告吗？他贴了巴西，他的原文就是说，我买到了这样一个打开来是这个样子的蛋，请问是进口蛋吗？他是好奇嘛，因为那个时间点大家就在讨论进口蛋混入国产蛋的这个事件，他亲身经历了这样的事情，把照片、把他的发票、把他买哪里买的蛋，然后呢，这个都有凭有据的贴上脸书，好，结果居然下场是要被政府就责，你知道吗？这让我真的想到，就是民众买到一个臭蛋、坏蛋，已经很老实说，他倒霉了，已经很倒霉了。结果呢，更倒霉的是政府里面的坏蛋还要去告人民。这实在是一个很荒谬的事情。阳明哥，有网友想要问啊，他说那约谈有可能会在晚上吗？根据报道，来 我跟他讲哦，这个约谈到什么时间都可以啦。对啦，今天因为是这个民众愿意配合，可是那个民众如果他不愿意配合，或者说有律师陪哦，他说你可以拒绝夜间侦讯，是，你可以隔天一早再过去，可以提出的，对。但我跟你说啦，因为你那个中正二分局奉命行事嘛，上面就跟你说，先生，你在那个哪个社团哦发了这个文，是不是？请你来分局一趟。然后都会说啊，请你来分局一趟。我跟你讲，一般人听到这个，你是不是赶快去了？你是不是赶快去？不要忘记喽。我跟你讲哦，这个案子哦，因为这个民众他是在新庄，他家住新庄。如果按照正常的我们的警察的文化是怎么样呢？中正二分局接到案子，因为查到这个民众家住新庄，所以我会发一个文，以请新庄分局侦办，对不对，兵哥？对啊，正常都是这样哦，我就会以请新庄分局处理。是，然后呢，新庄分局再去传唤，因为会就近处理嘛。对。结果没有因为为什么是中正二？是因为农业部在中正二分局的管区你要知道，我们的那个辖区，比如说今天农业部去报案，你知道我以前我有去告过人哦，我有去告过人哦。然后呢，我去中正一报案，然后呢，中正一说，因为我住在南港哦，先把我移到南港。然后南港呢又说因为那个当事人他的那个住居所在那个他登记在立法院，好，结果呢，所以呢又回到中正一，搞整笑移来移去三个月啦。移来移去三个月了，三个月大概一两个月之后，就是大概三个月才送到那个检方去了。这个案子是什么？这个叫做超快速啦，超快速啦，而且是有压力。他那个绝对是上面指示限期破案，就是要立马我要看到新闻出来，所以警方才会这么急。十一点有没有可能？有可能。可是这个民众，他老实说，我觉得这个民众，因为他就是不怕。他觉得他没有错，行得正，对，他行得正坐得直。我看了一下他的脸书账号也都没有关啊，他是一个真实存在的真账号，他没有必要跟你玩假账号的那种什么 VPN 跳板啊，就不是水军那种。对，他也没有什么境外 IP， 他就是告诉你我行得正坐得直，我就是我，所以我愿意到案说明。今天我觉得最悲哀的就是民进党过去是民进党的全名叫民主进步党啊。难怪我真的要说，前几天那个魏耀前，那个民进党的创党员，虽然他已经离开民进党很久了，他去圆山饭店举的那个布条，真的所言不假啊！这些创党元老都知道民进党变了啊，不再是他们当年认识的那个民进党。对付一个老百姓用这种方法，这就我讲这个案子不会成立的。但是他要制造的是什么效果？刚刚给大家看了。第一时间很多媒体就配合逮捕到案，是要告诉你们未来你们这些买到臭蛋买到坏蛋了，不要再发文了，你发文我会抓。还好我们台老实说，我们台湾老百姓有良知很多啊。台北市卧龙街这个杨先生立刻隔天也买到了一打开有个臭蛋而且赶快录影下来。最近如果你买到了坏蛋臭蛋，你不愿意吞下去，你不愿意吞忍，第一件事情赶快录影存证，然后呢用保鲜膜，因为它很臭，
用保鲜膜把它包起来，请送到你就近的国民党或是民众党甚至是在野党的民代服务处赶快处理，这样至少你不用跑警局，让民代去跑。嘿，你看像陈美雅那支影片，请问高雄市警局有传唤陈美雅到案吗？没有嘛，他们在欺负小老百姓啊。我觉得最可怕就是这明明就是独裁国家才会用的把戏。第一件事情，如果你今天行政院长说是假消息，那你要告诉我们你们调查为什么是假消息。没有，农业部没有任何调查，直接开干，直接叫警察去处理。这就是警察国家啊，这就是警察国家，这就是民进党心心念念的警总啊，这就是警总复辟。没事就警察到你半夜到你家，哎，打个电话说，哎，不好意思，我们要请你回去走一趟。哎，大家觉得这是什么时代？这什么时代啊？以前很多党外的人士说，他们最害怕就是半夜有警察到你家把你带走。现在居然发生到民进党执政的这个时代，居然还发生这种事情。我必须要讲哦，这个事件哦，等于是哦。民进党再也不掩饰他们独裁政党的性格了。赖清德如果他真的认为这个是民主与专制的选择，赖清德先生、赖清德副总统、赖清德总统参选，请你表态，你要站在民主还是专制那一边？你要挺陈建仁吗？感谢我们的一些网友的抖内哦，这个我们刚刚看到胖番薯的抖内说，想到台秋节这种鸟事，就会想到 YT 其实也是一堆字都被禁止，都要打别的字来替代，受不了言论自由被钳制的感觉。也感谢杨峰的抖内，抓犯人可以超过8个小时，可是买到鸡蛋的竟然台政二分局可以迅速的抓到，意思是叫人民不准跟党作对。也感谢许文忠南投立委候选人的抖内，他说臭蛋还不可怕，更可悲的是行政干预司法已经冤案连连了。我要请教我们的韩兵哥一些比较专业的问题。昨天听到亮哥是这样讲，他说他第一次看到这个叫做用妨害名誉来办。那事实上他能用的法律是社违法。那如果他真用社违法的话，更代表了一件事情，就是政府真的很怕臭蛋的这个议题。对啊，因为第一个用妨害名誉真的是超奇怪，他到底妨害谁的名誉？妨害农业部的名誉吗？农业部是自然人吗？还是妨害巴西的名誉？对，妨害巴西那。妨碍名誉是告诉乃论的，对啊，那应该巴西政府来告，农业部凭什么告？对不对？这不是很奇怪吗？结果他们又用社违法去处理，这更奇怪。然后老实讲啦，刚杨明已经提到了，正常你为什么案子要跨区，一定是非常重大的刑案，大家抢攻他才会跨区嘛。对，这种鸟案子正常遇到了就赶快推啦。就说哦，抱歉，这不是我辖区范围内，就说去该管分局或者该管派出所，你让他去处理就好。谁要办这种鸟案子？那他为什么不得不办？因为上面指名叫他们办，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限期破案了、啊，立刻要抓到人呢、啊。所以为什么这些绿营媒体立刻说逮到人呢、啊？就是这个意思。他实际上已经把他当作嫌犯，嗯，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啊。他问题是你们从头到尾这件事瞎在哪里？从头到尾，他们连这件事情到底是真的假的都不知道。而且不是我每一次去立法院，然后采访各种官员，大家最喜欢讲叫无罪推定论嘛？是啊，正常应该是要无罪推定论啊。所以当陈建仁第一句话就讲说这是假新闻的时候，嗯、就已经帮他定掉未审先判。那实际上陈建仁已经犯了严重的错误。这个东西，哎、欸，你连知道都不知道的事情，你人也没有找到，整个事情你也没有了解，然后你就知道他是假新闻。请问一下，你为什么会知道？不就是这样？这是非常明显的错误啊！但是这个政府管你那么多，因为院长已经定调他就是假新闻，所以呢，这个人就是个犯人，所以警察就要去抓人，这整个逻辑是这样过来的，所以这是很荒唐的。如果以后这种东西习以为常的话，台湾就直接戒严了，因为只要政府不喜欢他就可以抓你啊。好，我直接说你是假新闻就好了，那你们中天以后就更惨。我跟你讲，这一次哦，如果民进党继续执政哦，我跟大家讲，我跟你保证100%。数位中介法一定会推动，而且一定会过，然后中天就可以直接关台。这次连网络都不让你生存，一定会出现这样的事情啊！我跟你讲，这是民进党一定要做的啦。他们现在就是怕这个政党轮替嘛，所以他最近这段时间暂时不敢提。可是如果明年2024赖清德真的当选了，对他们来讲，台湾民众支持我这样做，那我就用力做给你看。那以后所有他们不喜欢的言论就会在台湾消失了。你媒体报道，媒体消失；人报道，人就会消失。
他现在还不敢这么明目张胆让人消失。我想等到如果他继续连任，他一定敢这样做。为什么？因为大家支持我这样做，人我们台湾人民用行动告诉民党，你这样做是 OK 的，我们大家都喜欢，不就是吗？所以这次的选举为什么会这么重要，就在这边。那我觉得民进党现在连这种事情做出来了，我觉得最可悲的是谁？就是像这些范云啊，这些民进党过去这些讲人权的这些家伙啊，像一个一个都不吭声，一个一个当作没看到。然后前两天我还看到范云，不是更扯的，连那个就是冻卵都觉得是对女权有什么影响？到底在讲什么啦？我觉得这些人哦，范云以前不是这样的人。真的，我跟大家讲，范云以前真的不是这样的人。范云以前讲话是很正常的，他逻辑是很清晰的。我是觉得民进党现在是民进党这个党是有毒，是吧？任何人跟民进党沾到之后，就是神经错乱，然后就开始胡言乱语，是这样吗？民进党党部是不是风水有问题？我不晓得，我觉得要赶快找一个大师去帮我们看一下，因为整个党就跟失觉失调一样，只要一进入这个党，讲话就不是人话。我不知道是哪一种生物讲话，我就不知道。对，其实为什么我们今天特别要把蛋，然后跟现在提到的刚前面讲的台秋节都摆在一起？前面像是你以为觉得很好笑，很好笑，可是这种意识形态甚至搞一种文字狱，然后呢，认为你说逢中必反，到现在我们看到的已经是绿色恐怖了。这几个周末当中，光准备放中秋的时候，这个议题其实在很多年轻人里面发酵，大家看到这个资讯的时候，真的都不得不说出一声，这是绿色恐怖吗？也感谢我们的网友田山圣国的抖内，他说当时 NCC 告他妨害名誉就被法官给打脸，说一个政府机关的形象是可受公平的，可受批评的。而且关中天确实你也是事实，公署非自然人，对其指责谩骂并不会造成人格尊严受损，充其量只会减损政府想要建构的美好形象。然而如果政府形象要需要透过刑罚恫吓人民不得批判才能够维持的话，实为民主法治国的一大讽刺。我们要请教严教授，其实连周玉蔻哦，他都说出了一个心里话，这几天我们也讨论他的这段话。所谓臭鸡蛋的问题，找警察上门调查就确实不宜，而且警察一旦出手，就是掉入了对手的陷阱吧。连网友最近都在问，如果我在这个中秋节去po了一个柚子坏掉的po文，我会不会也因此被告？这是一种浓浓的绿色恐怖恐慌感来了。我觉得现在就是啊，这个民进党有一种我们在政治学里头也讲到，就是说完全就处于这种四面楚歌，或者说被。就是很紧张的一种叫 besiege mentality， 就是觉得所有地方来的都是敌人啊，包括民众抛一个什么东西都是要对他啊攻击的，所以这种心态上面他就什么东西都会就是会有很强烈的反应。那过去我也提过，民进党有的时候要否认嘛，一看到都是 deny 啊，然后或者拖，现在发现都没有办法，然后就希望能够把它转移焦点，转到别人，到最后呢，就说你这个啊，这个讲话这个人是可能跟中共有关系，或者说是蓝营的，没办法接受，所以这是很难的。当然就是说，因为今天的问题真的是太多了啊，所以我觉得民进党已经反应真的是非常的过度啊，要看到影子就开枪了。那我觉得他现在的心态是这个样，他就觉得说。因为我以前也讲过，民进党第一次执政八年下台之后，后来他们发现，哎，很多这些政治人物没有这个政府的工作了，没有这个民意代表职务了，都不知道该怎么过活，他们没有真正在社会做过，就是一直在是职业的政治人，所以等到2016年拿回政权以后，第一个想就我们不能再失去政权，因为上一次好痛苦哦。所以要一定要想要延续政权，就为了延续政权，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包括阳明哥讲的，就是说前面你如果今天啊，我们叫民主进步党，什么所有的进步价值全部都可以抛弃了。包括我们刚刚也提到这个，韩冰也提到范云这样的人啊，就是说我现在真的，我觉得学术界都不应该再谈他了。就是你进了这个党，完全就是整个的思想、整个的逻辑全部都变了，都跟着这个。包括陈建仁，哎，你还是中央研究院的院士哦，你今天能讲的话，很多东西已经超出我们一般人觉得说是一个知识分子该有的一个啊水准。那我觉得这个是最大的问题。那今天他看到这些一般的老百姓还没指名道姓哦，只是po一个文他都受不了。那是不是我们全台湾全部po好了？哦，就像我们常常讲的，就是有的时候你碰到一个人，然后大家都会说，我就是同样就是他，我就是他，我今天就是这位
哦，那这样子请你也来抓我，大家都抛你全部抓嘛，哦，我觉得这个是一种方式，就是让他感觉到就是说你已经失去了对执政的信心，而且 我自己认为，我觉得对岸批判他的他为什么不回啊，我觉得很奇怪，哦，回得很弱，嗯，因为詹志宏是，哎，是这个那个蔡英文的爱将啊，那应该是很强烈的啊，这个不是一般的陆委会，好像说过去从啊马政府时代什么，他这个蔡英文的爱将怎么回答的那么软弱，应该是很强硬的，就表示真的是心虚，真的是知道没办法处理这个问题嘛。那我觉得民进或许有一些人大概也认识到说我们可能真的做不好，但是呢我们还是要政权啊，对，我觉得这一点是最糟糕，就是有些人做不好，他做一做，他真的会觉得说 I'm overqualified，哦，或者 I'm underqualified， 其实讲的意思就是说我真的没有这样的资格来做这些事，那我觉得这个应该就是他们现在民进党的这个现在的状况就是如此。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GABA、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